舌尖上的小回忆，我要睫毛上的大时代，我要翻一翻白眼，看还能不能更乖。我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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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迫不及待看南京的姑娘在成都自拍，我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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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少年归来看苏州的阿婆在拉萨桥摆。自蔷薇，我要状元府的冬小麦，我要梳一梳头发看还有没有残骸，我要暴雨后的老树叶，我要深秋里的手洗摔，我要收好旧票根等买票的人回来，我要我要好，时间到了下午的4:20，欢迎大家再次的准时收听和收看我们的涛友说节目。大家好，我是涛。我是 Angel。 你刚刚是咽口水是吗？我是在等你、我想说你先介绍完自己我再介绍自己吧。首先给大家带来这首歌呢，是来自许飞，对不对？这个歌名叫做我要，可爱的一首歌。一阵风月就心花开，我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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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迫不及待其实呢，今天节目一开始我本来也是想找一首励志的歌的，你知道吗？哦，是吗？你是想要继续安慰球迷吗？没有啊，因为今天早上又出现了一个让人匪夷所思的结果啊。我今天还没有跟踪到，是什么样？小乐没有看球，不知道啊。今天呢，同样是在欧冠的另一场半决赛中，一支青年军阿贾克斯在最后最后最后的 literally 最后的一秒钟，被对方进了一个球，然后就反超了，大逆转输掉了，对方就反超了。而且呢，这支球队差不多是领先了，整个上半场之前他们都是3-0领先，哇，总比分3-0领先，然后最后时刻被对方反超，再次让我们感觉到足球这个竞技体育的残酷和无情，你知道吗？很多很多球员当时就瘫在那里，让人非常的心疼，就一下子就倒下了，完全不知道说什么好，世界崩溃了，没有任何的希望了。对啊，就是真是难以想象，如果说我自己支持的球队还遭遇这样的结局的话，我会什么样的反应。可是今天这个球队都不是你，跟你就是没有太大的这个关系。其实还好，只是我觉得从旁观者的角度来讲，就觉得这个体育比赛实在是太残酷了，实在是太残酷了。对，在这里呢跟大家透露一下，明天呢我支持的球队就要上场了。如果大家明天没有说能够，所以我会先准备好一首励志的歌，准备要随时安慰你。所以你明天要准备一个人做节目，你知道吗？不要这样嘛。如果被逆转的话，我就在这里宣布一下啊，这个老板明天帮你找人。先请了病假，今天就跟老板说我明天要请病假。真的是可以这样。好的，那个我们的节目呢，今天首先还是给大家说新闻，欢迎大家随时给我们点歌，我们的尾号是
手机尾号是不是我们的电话是0021201098，我们的电话是0952514104啊。这边已经有朋友点3063的朋友说，请问歌词里有老子，但是歌词很棒，可以点的吗？可以点的话点 一首 GAI 是什么？ GAI 盖的盖、盖的空城计啊，歌词里有老子，它可能就是一个比较接地气的一些歌词。有什么问题吗？老子啊，著名思想家不是吗？是是是，为什么不可以呢？欢迎啊，欢迎，欢迎你找这首歌。首先还是说点新闻啊，这个今天还是有一些的啊。这个首先呢，就是关于这个大麻合法化的事情呢，继续在这个持续的发酵当中。今天呢，这个有关于这个大麻软糖类的这个产品是不是能够合法呢？绿党的这个国会议员 Chloe Schwabrick 啊，这应该是一个，他应该是一个欧洲的移民，我感觉，对，对不对？对，他那个 Chloe 的 O 呢，也是跟那个中英文的 O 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的。Chloe 啊，我感觉他是应该是德语系过来的，瑞士啊、德国这样的地方。他的暗示呢，这类产品呢不会出现在合法名单上。那什么叫做？大麻软糖呢，就是我们那天讲的那个 gummy bear。对，就是它看起来是像好像我们在超市可以看到这种孩子吃的软糖，很可爱的，有没有？对，但事实上它里面是会有大麻成分的。对，那种五颜六色的软糖，对，有各种颜色，有什么绿色啊、紫色啊，然后有红色啊、橘色啊，代表着不同口味的这种软糖。但是呢，在那个市场上呢，当然新西兰现在没有啊，在一些国家呢，有一些所谓的大麻软糖。看起来很可爱，小朋友呢有的时候呢会被吸引啊，或者有的时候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就给吃下去了。所以呢此前呢有一些人呢也对这个产品呢比较的排斥，比较的关注啊，就是说如果说您这个大麻合法化要把这个包括进去的话，恐怕呢就问题就比较大了啊，就会不会导致年轻人去，尤其是孩子们去吃啊，或者说误服。Chloe Schwabrick 呢今天在这个节目中呢，他非常其实是明示了啊，他说那个虽然这个立法过程还没有完成，但是新西兰在这件事情上会参考其他国家的现有的经验，尤其呢是这次立法将会把保护我们的儿童或者青少年的利益呢放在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那现有的其他国家呢，大麻合法化的立法呢大部分都把这一类的产品给禁止了，所以像加拿大也是没有的，没有没有，不可以的啊，尤其是在这个甚至在一些大麻产品的包装上都不能够印有那种卡通图案啊，就是让大家小孩会觉得很可爱的这种图案都不能够。因为我那天不是说为什么会知道这个软糖，是有一个朋友刚好现在正在美国加州，然后他买了一包，他就觉得好玩嘛，新奇，从来没看过，然后那个就是美国加州是有的啊，是有，而且我看到他的包装，他拍了照片给我看，是很可爱的。对啊，如果说我没有看那个英文字的话，我可能乍看一下就觉得它就是一般的软糖，还有一只小熊在那边，是啊，就是 gummy bear。对对 对, 对，那这个呢就是一个值得关注的一个细节、这个大麻合法化的整个这个法律的制定呢还在过程当中。Chloe 的年纪呢非常轻，今年只有24岁啊，这个是一个非常年轻的政治人物。对，国家党的那个 Paula Bennett 呢也一度说批评这个他年纪太轻，是不是能够担当制定大麻合法化整个草案起草的一个比较重要角色的这么一个任务。当然 Chloe 就不服气了，年轻人嘛，对不对？感觉好像你们是不是看不起这个年轻人。当然这个合法化的整个法案细节呢可能还会等一段时间就会出来啊，到时候呢可能围绕这个合法化的内容呢会有一个激烈的争论啊，我们到时候再来关注。那另一条呢是关 Kiwi Bill 有关，那个在整点新闻中呢我们的主持人也已经给大家介绍了，就是国家党党魁呢，包括我刚才在上节目之前看到这个国家党的房屋事务发言人 Julius Collins 呢也强烈呼吁我们的住房部长叫什么来着 Phil Twyford、应该辞职啊。为什么辞职呢？他们认为这个 Kiwi Bill 这个项目呢已经是确定是失败 了啊，已经确定是失败。我们都知道 Kiwi Bill 的这 Kiwi Bill 呢在整个操作的过程中呢确实是碰到了很大的难题啊，包括他的一些的阶段性目标呢都难以实现，多次去修改了一个阶段性目标的这个数字。到了今天呢我们的总理 Ardern 和我们的住房部长 Phil Twyford 就拒绝透露他们经过修订的这个数字到底是什么，或者说是不是会放弃10年10万套，这个听起来是有一些难度的目标。对，会不会他们也许自己现在也觉得说不知道下一步应该怎么做，所以没有办法公布他们接下来的一些计划，可能就是没有自己没有把握。对啊，不知道这个到底这个能够建成什么样子。
当然我个人是觉得呢 KB Bill 这个你现在在这个，因为我们知道大概过了，现在是他从18、17年一年半的时间、嗯、其实应该是要看到一些阶段性的成果了，在奥克兰有呀、啊，好像比较成功的就是在奥克兰的吧，帕帕库拉那边有一些、嗯、不单是还是不多了，离他原来设定的目标相去甚远。那再加上呢虽然这个东西的确是需要时间，我们知道这个建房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做起来的，包括他要去和一些开发商 去协调去沟通，但是作为一个政府你在实现自己承诺的过程中他还是得有一些些压力的，对不对？得有一些成果让大家看到。是，那当然虽然现在一年半会不会有一点点太早，可能是有一点点太早，但是我个人是觉得如果说再到了差不多明年大选前，如果还没有一些很好的结果出现的话、嗯、或者换句话说这个 KB Bill 这个项目确实是注定是被确定是失败的情况下，那一定是得有人要站出来负责。嗯，我觉得这样他所以现在就希望他们希望 Phil Tuffer 直接辞职以示负责。其实国家党当然是目的不在于 Tuffer 一个人身上、啊嗯、因为这个 KB Bill 的这个项目呢是工党政府在竞选的时候的一个最主要的政纲。对啊，现在我们都知道资本利得税已经没有了，所以到明年大选的时候呢资本利得税这个事是打不着了，那所以说 KB Bill 的可能是国家党最后的希望、就希望用这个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啊，我觉得这个 Bridges 和 Judith Collins 可能内心深处还真不一定希望这个 Phil Tuffer 就在现在就辞职，既然他们就没有其他的目标可以打，就你现在辞职的话，你就我们以前讲过嘛，这个背锅的人就下去了，对啊，那再上来的人就没背不着这个锅，是啊是啊，是不是翻篇了啊？当然这个可能啊，他们有他们的想法啊，不知道，这个是有关 KB Bill 的一个比较更新的这个情况。那最后一个新闻呢，挺有趣啊，小乐，你爱吃牛油果吗？超爱是吧、嗯、我知道很多人都很喜欢。对，那最近呢，新西兰这个牛油果的价格呢，贵得让人沮丧。你有没有知道最近牛油果？我那天在超市好像看到一颗是4.99吧。有吗？哪个超市、啊？你知道现在报道是多少吗？说一颗差到10块钱，我觉得会不会太夸张？我觉得太夸张了。是报道夸张还是价格夸张？我觉得报道它夸张。真的吗？应该不是每一个地方都是一颗10块钱吧？我还是有看到。会不会有大小那种区别？那也许，或者说品质差别。他说甚至有些地方达到了12.5一个。那买不下去了，那这不可能买得下去。那比那个芒果呀，对对，什么进口芒果，进口的什么香瓜，芒果很便宜好不好？芒果很便宜啊，我觉得那芒果用一颗3块4块甚至五，之前像那种就是很大的那种金黄色的芒果、嗯、一颗6块钱、嗯、你就已经觉得有点买不下去了。是啊，然后那个什么香瓜之类的其实也挺贵的、啊、香瓜有5块钱6块。对啊，那现在牛油果甚至而且是在新西兰产的。对，那其实呢因为最近因为穷啊，所以没有去买牛油果，所以我并不是很确定这个牛油果的价格。那如果说是看起来10纽币和12个纽币一个的牛油果，那实在是忍不下去的，这个接受不了。那为什么最近的牛油果、是说季节问题？说牛油果是从6月份到第二年3月份的这么一个水果啊，跨度其实也挺长的，有9个月的时间都是牛油果的季节。那刚好现在可能是牛油果最淡的，就还没到是吗？就没有到，然后呢，仓储的已经卖完了，嗯啊，再加上现在可能就是追啊那个推崇健康的人越来越多。对、其实现在有各种这种牛油果的料理、对啊、这个喜欢健康喜欢吃这种健康食品啊，包括喜欢用健康食品来晒朋友圈的人呢越来越多所以呢这个东西的供货有点不足啊，这个是新西兰牛油果相当的贵。其实呢以前我们回国的时候经常跟一些朋友感慨的，国内的牛油果好贵的。对啊，然后还说国内的奇异果也很贵，我现在就觉得我们的奇异果也不便宜、奇异果很贵吗？现在也没有到贵，但是不便宜。我还记得刚来的时候1公斤99 cent。那是也有了，在一些季节特别特别火的。现在季节很好的时候，也是1公斤要2块多。是吗？哦，真是不得了啊！以前呢，就是回国的时候呢，都以自己吃得起牛肉果，引以为傲啊，引以为傲，然后出去背有面啊。现在看来，我们这个就算在新西兰牛肉果也吃不起了。其实我还挺想在自己后面什么种棵牛肉果之类的。可以种的。可以种吗？嗯嗯、牛肉果好活吗？它的就是产量好像不会很多、嗯、必须要种就是老树才有办法长得出来，是吧、嗯啊、那如果说种一棵牛油果树上长了那么几十个，到时候想一想就开心啊，10块钱一个算一算你就可以辞职卖牛油果了，是吧？挣出多少钱来了好，我们休息一会儿，进到广告一会儿回来。老板，隔壁生意红红。
爱循环摧毁的无奈，我潇洒坦荡行走在天地间。嘿，一首来自为什么叹气呢，就是我整个歌的过程中我就在仔细的聆听他在说什么，但他说的好像有一些是方言，他是方言吧，嗯，小乐有听懂吗？我没有听懂，是吧，我没有听得太懂他的那个意思，是我也不知道这首歌想表达什么啊，这个可能是我们不知道，但这首歌还是挺有名的。真的吗？嗯，这个歌手也很有名吗？这个歌手也还蛮有名，是说唱乐吧，对不对？对对对，他也是一个说唱节目出来的啊啊 啊, 啊, 啊，可能就是嗯，好吧，这个不知道，可能是我们 Tony 哥比较不熟悉的一种音乐风格。尾号0025的朋友说，哎，他说什么？我来看一下啊，想点歌 VC 女团莫。嗯，谢谢了，嗯，他称伟为叶老师，让我叶老师做好啊啊，我刚才没做好是吧，就是我一直在努力的听这个歌曲。好，那个一会儿给您找这个歌，又是一首没有听过的歌啊，这就是听众朋友们在教育给我上课的这么一个过程。那今天我们这个第一个话题想说什么呢，就是我注意到一个现象啊，想在这个节目中呢更加来随便来探讨探讨啊。什么现象呢？其实呢，我们今天那个刚才在整点新闻中，或者说在如果听众朋友们看我们网站的话，就看到我们今天有两条关于民调的这个翻译的新闻啊，都是我自己在翻译的啊。其实当时呢就有这种感触啊，这两个民调呢，一个呢是关于大麻合法化的啊，就是大家最近非常热门的一个问题啊，另外一个呢是关于气候变化的。也是啊，也是一个焦点啊，这也是最近在华社讨论的比较多的这两个问题。嗯，当然这个对于这些问题呢，大家都有自己的观点啊，有些人支持，有些人反对，我觉得这都没有关系啊。今天我们这个重点呢，也不是想讨论这个大麻是不是应该合法，或者说气候是不是应该去改变啊，这个都不是我们今天的重点。我的重点是放在什么地方呢？我们来给大家简单说一下啊，就是。我首先说那个大麻合法化的这份民调好了。对，这份民调呢是当然是在主流社会做的民调，一共调查了1161个新西兰民众啊，当然他是没有去做一些选择性，而是随机的抽查。当然这个民调公司他有自己的一些方式啊，他尽量能够保证这个民调的公平性啊。这个民调的误差呢是上下2.9%啊，应该算是一个挺有代表性的民调。在这个民调中我们看到呢，就是尽管这个支持大麻合法化的民众啊，跟那个几个月前相比有一些下降，但是呢仍然是可以有啊，基本上会很轻松的过关啊，差不多52%的受访者都支持大麻合法化，37%的反对，11%的没有意见啊。然后呢就是在不同的政党支持者当中呢，对于这个大麻合法化的态度也是不一样的啊。非常容易理解的一件事情呢，就是相对于右翼的政党，比如说行动党和行动党还是支持的啊，这件事情其实让我挺吃惊的。对，行动党的53%的这个支持者呢是支持大麻合法化的，这个挺让我吃惊的啊。然后绿党83%，这很容易理解啊。工党63%，优先党53%的支持者呢都是支持大麻合法化的。比较正常的就是国家党啊，国家党的支持者呢，因为立场政治上比较右啊，他们对。绝大多数都反对，60%的都反对。嗯，然后就是年龄段啊，在各个年龄段中呢，都有人支持，有人反对。基本上就是在55岁以下的人都是支持者居多啊。最典型的就是45岁到54岁这批人呢是53%支持，和这个整体的52%支持呢非常的接近。嗯，好，那越年轻越支持啊，18岁到24岁的68%支持，高达70%啊。这个小乐说：“对啊，我就这个年龄段是吧？”我才不是呢，您16是吗？然后75岁的年龄段呢，是只有25%的人支持啊。这个是，就是说年纪越大，这个事情的观点呢越保守啊，可以这么说啊。对，这也是能理解的啦，可以理解年龄的这部分。那为什么我会觉得这个事情让我觉得有一些想法要说呢？啊，我们来看看，
我不知道，其实我们华社啊对这个问题呢没有做过非常非常像这种类型的民调，因为这个真的是民调公司来做的，它是会有一些手段来保证它的公平性的。对，那只是我在平时听节目的过程中呢，我感受到绝大部分的华人是反对的啊，包括早上听安德鲁节目，下午听戴维老师的节目，都能够感受到这种很强的这个感受。然后呢，我们这个936全资讯是我们这个中华电视网的微信公众号，我们也在这里这两天呢也做了一些算是一种简易的民调吧，当然这个民调跟正式的民调没法相比啊，这有些统计学上的原因，但是可以做一些参考，真实一下大家的一些想法。对，我们来看那个昨天936全资讯的这个在我们的这个微信使用者或者我们的粉丝中的民调，86%的都不同意，也就是反对啊，然后支持的只有9%啊，在那个底下这个评论中，大概十几七八条评论中，只有一条是支持大麻合法化的，绝大多数是反对的，而且是强烈反对的这种。然后就让我当时呢就有一种感觉，巨大的差别，有没有发现？就是说我们华人的一些，如果说我们普遍觉得说华人好像比较反对，对，跟这个可能主流的一些想法是相反的。主流是52%支持，37%反对啊。然后在各个年龄段中比较和我刚才讲到的80几反对十几支持的相近的是75岁以上。哦，75岁以上的是25%支持，那剩下的是不是全部反对？可能还有一些是没有把它观点，但是比较接近啊，就是大概这个比例，让我种感觉就是，哦，难道我们的观点和主流的75岁以上的这个观点比较接近啊？其实我们算是还是挺保守的。我不知道啊，这个只是我们做了一个观察，当然这个我一再强调，我们今天不想来就这个合法这件事情是不是应该合法去多做的探讨啊，这个是每人的不同的观点，但是我是注意到这么一个现象啊，就是我觉得其实挺有意思的。好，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个气候变化的问题啊，同样也是同一个公司做的民调，我记得这个报道没写，但我记得它采样也差不多近1000份啊，这个基本上也是一个比较准确的数字。对，差不多呢就是43%的目前的新西兰的受访者认为气候变化问题非常的紧急。然后呢认为气候变化的问题是现在的问题呢也有不少，10%几吧，我看一下啊。然后26%对26%的新西兰人认为这个气候变化是现在的问题，也就是加起来一共有差不多70%不到70%，也就是这70%的人呢认为这个气候变化问题现在需要处理，现在需要改变，现在要处理了。这个不管这个处理的力度有多大啊，这是另外一回事情啊。可能43%认为问题很紧急的，是不是跟那个我们前两天谈到的这个所谓放屁税的这个法案的想法是一致的？对啊，需要采取比较极端一点的做法。那可能26%人认为这个我们可以通过来种树啊，或者是比较缓和的方法来达到这个目的。认为没有问题的很少啊，很少。包括那个我们来看一下各个党派。除了行动党之外，这个行动党怎么老是跳出来？他们永远跟人家不一样，为什么呢？对，不知道。除了行动党支持者之外，大部分的政党支持者都认为气候变化是一个严重的问题。我们先说行动党，行动党只有16%的人认为 ，OK， 这才是个问题。83%人 ，Come on， 别逗了，根本就没问题啊。只有行动党是这样的这个区别。当然，工党、绿党我们就不说了，当然是主流认为是。一继续处理，尤其是绿党，都知道绿党对气候变化这件事情的态度非常非常的。国家甚至是国家党都有56%的人认为这个是一个严重的问题，需要去处理，还是占多数。优先党60%对27%啊，这个其实也挺明显。也就是说呢，大部分的主流的这个价值观认为这个气候变化是要去处理的，而不是说不要去处理的。那同样呢，那我们华人的观点呢，我们华人也有这个同样是我们刚才讲的这个936全资讯呢做了一个这样的民意调查。对，同样啊，这只是一个比较不是那么有科学依据的民调，只能做参考。在这个民调当中呢，53%的人是不支持。那他这个问题不是问这个气候变化的是不是紧急问题，而是不是支持这个工党最近工党绿党优先党联合推出的这个所谓的零碳排放法案。53%的华人，我们的微信的粉丝是反对的。只有32%的人是支持，就差不多3:6.5啊，比那个就这种反差比那个大麻稍微好一点，但是也 是比较相近一些比较相近一些，但是大麻基本上就整个掉个个，对，整个掉个个。然后在这个呢，就是
当然还是不支持的占多数啊，占绝对多数，但是这个差别呢比主流社会稍微好一点。然后呢同样呢就是看留言啊，这个基本上大部分留言呢都是可笑，越来越可笑，乱弹琴啊之类的啊，就是观点。就像在我节目一开始的时候说的，这个我们不谈观点啊，这个不谈这个大家到底这个东西到底是支持对还是不支持对，是不是应该合法，或者是不是应该为气候变化做一些努力啊，这个可能就是每个人自己心中的自己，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我比较关注的一点就是这是不是能够说明我们这个华社对于一些现在比较重要的，或者说现在放在台面上被讨论的一些社会问题的观点和主流社会的差距是相当的大。是说你觉得这是一种文化性，就是说我们本身的文化性对于这些议题本来就是保有这样的理念，还是说我们到了这边会发现哎，我们跟他们是有一些差距的？我不知道啊。那其实呢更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例子，就是我们的总理在基督城恐袭后之后戴着头巾并且对穆斯林社区表示了极大的宽容的和那个关爱的做法。应该说在主流社会，当然主流社会也会有不同的声音，对不 对我们在节目中以前也谈到像著名的 Max Hoskin 和 Kate Hawksby 啊，这个夫妻俩呢是对总理是这个态度是不以为然的。但是呢基本上你去看这些媒体的主流的报道，包括主流民众的一些反应，各个社交媒体上的反应都是积极和正面的。对，但是那时候我们也讨论到说好像在朋友圈，在我们华人自己的朋友圈里面大家都是各种骂，就是说他就是在作秀在演戏。当然我还是想强调一点，我们所能观察的也没有什么任何说有科学依据的民调啊。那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现象来讨论这种趋势已经够了，已经够了。就是说在那个总理的这件事情上，整个华社的这个对于这些观点和主流社会也完全不一样。当然你说一个移民社区对一个某一个社区的看法一定要跟主流社会一样吗？当然是不一定啊，不一定的。我现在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和大家一样，我只是想知道为什么，或者说进一步来讲就是我们应该怎么办啊。如果说我们对于这些重大社会议题的这个观念和主流社会的观念相差这么大，再往下推一点的就是主流社会的观念总有一天会反映在这个国家的政策上，对，会反映在这个国家的选举的结果上。因为毕竟民主选举嘛，就是选票为王，政治会向选民，也就是我们这个民众的民意去靠拢。包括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我们讲到气候变化这个事情啊，这个国家党是一向来对这个呢是相对比较保守，因为作为右翼嘛，他不像左翼那么有情怀有理想，他们可能会不一定支持这种所谓零排放税。但是如果说真的是像这个民调所说，56%的国家党支持者都认为这个气候变化是一个严重问题的话，他的政党会重新再考虑这个问题。对，到最后也许他们也会变成偏向一个比较左翼的一个做法，他就可能会这个问题上他就会放弃所谓的左右之争，会去支持一些左翼政府提出的一些观点啊。所以说呢这个问题就有意思了啊。这个我就在想啊，我们来听一下这位朋友。喂，你好。你好。喂，下午好。你好你好你好。哎，我可以说一下那个大麻跟那个牛油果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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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然牛油果的话3年前的话我是每天吃，你知道吗？啊，然后2年前呢，我变成一周里面吃3次啊，是越来越贵是吗？对啊，然后1年前呢，我基本上一周吃2次到1次。哦，那您是粉丝啊，这个吃很多。然后我现在已经开始戒了啊，戒了啊，好。是因为价格的关系吗？是，对啊，太贵。想问一下大麻多少钱啊？不知道啊，大麻我们不知道。因为我以前做的是牛油果沙拉嘛。啊。现在我想，如果是大麻的话，它如果价格合理的话，做大麻沙拉好了。可以啊，可以啊，当然可以。那牛油果我吃不起了。如果大麻的话，它是合算的话，我就干脆吃大麻。你这个想法很不错，哎，很不错。你可以，你可以，反正他们说大麻无害吧，对不对？你可以研究一下食谱，可能每天都会很开心。没有，我知道大麻到底是有害还是无害。对健康有帮助吗？如果有的话，我觉得可以改不吃牛油果了。帮助是一定没有的，这个有害程度是多少，是有争议。大麻沙拉好了。可以可以可以，好的，回头给我们分。我现在都放苹果，你知道不？苹果也是挺好的，至少便宜。苹果再吃不起的话，我就不知道要放什么了。可以先放苹果。但是如果是大麻合法的话，然后又价钱又合理的话，然后对健康还有帮助的话，可以考虑一下嘛，健康嘛。可以可以可以。可以，欢迎您这个到时候跟我们分享一下您这个食谱啊，帮我们跟我们介绍一下口味。然后有时间帮我放一个张学友的别问吗？张学友的别问是吗？对，如果可以的话。好，没问题。好，谢谢你啊，谢谢你的参与。我别问我了，我真的啊，别问，真的头很疼了啊。行，我这个吃不起，好多东西都吃不起现在。好，我现在拿着有时候拿着20块钱在
在我都不知道要吃什么。嗯，好，好，好，可以，可以，好，谢谢啊。这个不知道二十块钱能够买几株大麻，这个如果合法化之后啊，好，我们买一大袋苹果，一大袋苹果，我们来休息一会儿，我们进入广告，一会儿回来。先来接个电话。喂，你好。喂，你好。喂，你好，请说。喂，叶老师，你好。啊，你好，你好，不用叫叶老师。哎，老师好。哎，你好，你好。叶老师刚刚提出了一个很好的问题，我觉得为什么说我们华人跟主流的那个差距这么大，那个意见都往往是不一样的。我可能还有一些不同的想法，不同的想法。那您说说看。我告诉你，但你们我说了也不怕得罪你们。啊，没事，没事，没事，当然不用，不用，不用。叶老师，你也知道，你们这个936这个电台那个政党倾向性是很明显的，包括那些听众里头政党人，你这样看，那个郑老师，那个叫什么郑经纬老师，他每次做的调查，那个做的只要是工党提出来的，反对的一定是70%，这个是有可能，支持的3%，永远是这个比例不变的。你看，就像你们前年做的那个民调，大选前民调也是差不多3%。这个我必须说明一下，听你们节目的可能就最少70%都是支持国家党。这个我必须说一下，就是我们这个中华电视网在前年大选前做的那个民调呢，这个不是跟这个有一些不一样，因为那个民调真的是啊，据我了解啊，是通过科学的正常的一个民调啊，第三方的专门公司来做。我一看那些问题，我就知道会结果会怎么样。那是不是会不会有可能？提出来的你看好了，他提的那些问题，我就知道结果一定。那会不会是？当然我也没有去投，我也没有去投哪个，因为我往往是置身度外，我就是看到，我觉得就是叶老师，可能你也是明白了，你也知道你们这个也是明白，你们这个电台的政党倾向性是比较明显。我觉得还好，对吧？然后。那个听你们节目的可能大部分都是一些有些呢真的对国际形势那些国家政策一窍不通，也在里头在说。真的，我就看听了以后发现你们都是了解了解大概国际的形势的，不要国际形势一点都不了解就在里头，反正是要工党提出来的就反对。那会不会就是，当然我是觉得也你也这样子，我觉得也没有不错，就是你作为媒体第四权，你监督执政党，这个是理所当然的。是的，当然是的，对吧？这个是理所当然，就你们的职务嘛。但是问题是国家党执政的时候你们没有这样。哦，这个我不知道，这我还没有。国家党拍拍手啊，那个郑老师他是口头语就这句话，对吧？我听他讲了好几次了。我的意思说，你们，我的意思是说，监督执政党这个是理所当然的，作为媒体来说。是是是。但你不要有双重标准，就是是吧？这个我们应该是会。我是这样一点啊，我预先就跟叶老师说过了啊，我也不怕得罪你，我说了不对的，请你没有，请你们指教啊，是吧？我想大家都是明白人，都看得出来，是吧？好好，谢谢啊，谢谢你啊，再见啊，拜拜。这个欢迎，也感谢这位朋友的这个参与啊。那其实呢，你说电视台包括一个媒体的政党倾向，可能每一个媒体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啊，包括您看这些主流媒体啊，这个哪一些媒体是比较倾向于哪个政党的，其实作为这个圈中的，或者说是比较观察比较时间比较长的，一目了然啊，都知道。但是呢，作为一个媒体呢，它必须还有一些的专业性。我想我们这个所有的主持人，包括我们这个节目呢，在这个过程当中会有自己的专业上的一些做法，希望能够尽量保持中立的中立。但是刚才这位听众反映的这个问题什么呢？会不会就是有可能真的是在我们华人群众、华人这个社区里，这个政治倾向比较的明显？因为说的人多了，所以给你一种感觉，为什么这个节目老是在怎样怎样怎样？我觉得可能会有这方面的因素啊。我只是提一些我的看法，跟这位朋友一起来探讨啊一下。当然说这位朋友是讲到的是另外一个问题，也就是关于这个为什么啊？我现在是想讨论的这问题是不是存在，是不是我们这个华人社区对于很多问题的看法跟主流社会，尤其是在最近发生的这几个事情上，对是有非常大的差距和不同。
我觉得在例如说像今天如果说到大麻这个东西、嗯、我觉得是文化性的关系，嗯，我个人觉得是一个文化性的东西。那为什么那个是文化大麻我可以理解啊、嗯、就是相对来说我们的这个亚洲人都不喜欢这个东西啊，这个我们亚洲人也没有这个所谓的大麻文化啊，这个完全不了解啊，这个东西一听啊就是一个软性毒品，首先这个毒品这两个字就把很多人吓跑了、啊、对，嗯，那说到环境环保呢，其实也有蛮大的区别。然后说到对于说其他的，比如说我们说到这个基督城恐袭之后对于穆斯林社区的态度，其实呢我不想在这里说一些好像让听众听起来觉得有一些夸张的话，但据我个人的观察，其实这种差距比我们现在在这里说的更加大，是是不是？所以说这种情况产生的原因是什么，为什么会这样，是不是我们整个华社在这一方面的想法跟主流社会真的是有很大的差距。我们先把哪一种想法是更对的、更符合现在这个社会的文明这件事情，我们先不去讨论、嗯、先不去讨论，就是说是不是有这样大的差距。那如果真的是有这么大的差距的话，我们作为怎么说呢，在其他国家的移民到这个国家的一个社区，我们应该怎么样来面对和处理。因为就像你我们在刚刚上一段你有说到，如果说普遍民众这个普遍国家这个国家的民众他的一个意愿是这样子的，会不会到最后实施到政策上面，嗯，那我们身为移民，我们也许跟这些政策是保有不与同的什么想法。是，我们来听一下电话。喂，你好。哎，主持人好。你好你好你好啊，你好，就是刚才您思考的那个问题啊、嗯、我想就是差距是肯定存在的，嗯，如果说没有差距的话，那怎么谈族裔或者文化背景，是没有差距很无聊，对不对？是对不对？这是肯定会存在的，因为每个人的就是说，特别每个族群的这个生活的环境、生活的背景各方面，它都不一样，它必然会产生差异。不可能，世界上不可能有两片一模一样的叶子吧？是是，那当然。对对，另外一个就是说，刚才那位听友打上来，他想吃大麻沙拉，我在这里猜测啊，以我个人的那个经验来说，他肯定还是吃不起的。是吧？这应该比牛油果更贵。肯定会非常的贵。第一政府会加征很高的税。对，嗯，对对。第二个就是说这个东西它的运输养殖生产的厂商，对，这个它不会卖很便宜的价格。是我理解那位朋友是在有一些语带嘲讽了，我们都听出来了。对，我明白他意思，我也就是说这个对肯定是不便宜的。对，但是呢我可以个人这么预测，嗯，等真正如果说合法化落实以后，嗯，所产生的问题肯定会打这些政府政客的脸的啊。行，我可这是毫无疑问的问题了，因为这些产生的问题在其他国家不是没有发生过，嗯，包括他们就是说所理所当然的一些行为，就是说其实本身就是站不住脚的。比方说像有些人讲说啊，现在明显的就是说是黑市啊或者怎么样，我为什么我们不把它合法化就要取消黑市的，其实他有一点他没有想明白，黑市为什么会存在，不是因为它非法和合法，而是因为利润，你有利润它就会有黑市，就像现在香烟它现在价格越高越来越高，没有黑市吗？依然会有。你就说将来这个黑市上比那个白市上卖的大麻会更便宜，所以它还是有存在的空间。对啊，所以说不是因为非法和合法才导致了黑市，是因为利润，因为这个马克思总，这个利润会不会都可以冒着侥幸的风险，对不对？何况好行，那这个利润会不会薄到就让他觉得没有必要去冒这个风险了呢？因为有白市可以买到，只要对啊，只要有利润，这个黑市永远都会存在。好，所以说他这个事情是不可能成立的。另外一个就是说气候变化的问题。行，您就说吧。其实这是一个长期长远利益和短期利益的平衡的问题。怎么来说？举个例子来说，一个人他已经得了癌症了，他要手术，但是现在他要等6个月。说不定6个月之内他还没等到手术他就死了，你认为他会关心气候变化吗？所以说这个才是短期利益，我认为是短期利益的问题，就是说现在就是说很多急需的短期的利益的问题你解决不掉，那么你让更多的人非要去关注长期非常，这个是个未来可能是10年20年30年甚至100年发生的事情，我认为不现实。好，谢谢你啊，因为有其他电话我们来听一下啊，谢谢啊。好，喂，你好，这位朋友，不好意思让您久等。
你好。喂，你好，你好，不好意思，让您久等了。哎，好，没事。您说。那 ，sorry， 我关一下收音机。啊，没关系，没关系。叶主编，那个。哎，你好。哎，你刚刚提那个话题很好，我也关注了好长时间，就是我们的华人那个华社的那个对一些问题的反应跟主流基本上是格格不入的。对。首先一点，我也赞同你的意思，就是首先华社的这个持有的观点或者价值观未必非要跟主流一致，是当然，对对，也没有说谁高谁低谁绝对谁好谁坏，这是只是一种不同。但是我要想强调的一点就是说，你作为一个移民，一个少数民族，中国一句老话叫入乡随俗，否则你的生活会很痛苦很扭曲，就是因为你发现周围的决定和一些立法都跟自己冲突很大，你时间长了，如果你老是坚持不去了解当地人的想法和他们价值观，你可能会怀疑你自己移民这条路是不是对还是错。是的，而且的话，前期那个几个例子，叶主编都举过了，我也跟这位朋友说，有一个极端的例子就是二战时间的犹太人。我在俱乐部里面问了一个德国人过来，我们关系比较好的人，我说当初为什么要选犹太人？他说他们就是有钱，跟主流社会不 care， 根本不 care。就是价值观差异很大，对不对？对，因为那时间二战时间，你知道希特勒需要找人出气筒，去推一下他的民粹才行。当然，这个是一个极端例子，我不相信会再发生。文明世界已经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了，对。对对，不应当再发生，但是会给我们一个警示，就是说，你选择一个地方去移民去生活，最好去了解当地人想法和思维。我们并不是说非要 follow 他，但是说你要是老是坚持那自己东西，或老是跟人家不一样。你会过得很痛苦。好，谢谢啊，这个我们要进广告了，谢谢啊，感谢您的参与，再见。好，我们进到广告，超时很多了吧？不好意思啊，进到广告，一会儿说。我是问郭，分行第一。Love FM Your Radio， 您现在正在收听收看的是 TV 二十九台 FM 104.2新西兰交通音乐广播。现在时间来到下午的5:01，接下来为大家带来这个时段的新闻微头条。首先，先来看到新西兰的消息，在今天上午11:15左右，一号高速公路位于奥克兰 LC Pamir Highway 附近发生了严重的车祸事故。根据了解，有一人从高速行驶的车中摔出，被宣告死亡。事发之后呢，所有4条北行的车道都被封锁，造成高速公路上一路的回堵。有一架警用的直升机也随后赶到了现场，直接停在了高速公路路面上进行救援。再来看到的是呢，有一份最新的民调显示，虽然新西兰民众对于大麻合法化的支持有所下降，但是支持大麻合法化的民众还是占了绝对的多数。按照这个民调，在2020年的大麻合法化公投应该能轻松的过关。在这份调查中呢，有1161名的新西兰民众参与，有52%的受访者是支持大麻合法化，仅有37%的受访者是反对，而没有意见的是11%。而在去年10月的一份民调报告当中，有60%的受访者是支持大麻合法化的。在大麻合法化这个问题上的观点，还有受访者的政治倾向有明显的关联。60%的国家党支持者反对大麻合法化，而在行动党、绿党、工党还有优先党支持者当中，支持大麻合法化的是占多数的。年龄呢，也是一个重要的因素。55岁以下年龄段的受访者大多是支持大麻合法化，而55岁以上的刚刚好相反。再来看到是奥克兰市长选举将会在今年的10月举行，现任市长 Phil Goff 已经宣布他要寻求连任，而 John Tamihere 这位前工党的国会议员呢，将会是 Phil Goff 的竞争对手之一。在今天早上 ，Phil Goff 还有 John Tamihere 一起做客早间节目 The AM Show。Phil Goff 就表示我们相处得很好，而坐在他左边的 Tom Haley 呢，明显就没有那么的给面子，他说他们两个人只是熟人，虽然他们可能有着相似的政治背景，都来自于工党，但是呢，他们热衷于强调他们的不同之处，像是 Phil Goff 就称自己是可靠、可信、勤奋的。他表示说他担任市长的头3年，奥克兰取得了真正的进步，但是仍有很长的路要走。
而 John Tom Harry 则表示，他需要回溯十年以来这座超级城市的一些变化。他毫不留情地指出，合并的承诺并未兑现。目前奥克兰议会掌控着75%的城市管理机构，这个数量并没有变化，所以我们这十年都在原地打转。最后看到一条国际方面的消息，继去年年底推出面向企业的 5G， 也就是第五代移动通信技术商用的网络之后，今年四月份韩国三大移动通信运营商借 5G 的手机发布之机，正式的大规模推出了 5G 的个人用户服务，在民用 5G 服务领域是率先的迈出了一大步。一个多月现在过去了，有 5G 民用推广并不是一帆风顺，有很多人表示出现了信号不好、网速不够快等的一些问题。进一步完善 5G 的民用服务呢，是韩国移动通信企业下一步努力的方向。目前 5G 服务网速不够快成为了韩国媒体的关注焦点，对此韩国国内就有分析认为，这个与 3G 时代跨入 4G 时代时的 是相似的情形。在 5G 服务推出的初期，移动通信尚不稳定，所以今后还有待完善。好的，以上就是这个时段的新闻微头条，感谢您的收听收看。广告之后还请继续锁定涛友说的节目，还有更多的精彩内容和您分享，我们一会儿回来。好，我们来先听一个电话，那歌都来不及放。来，您好，说吧。你们好，你好，说啊，是您，你好。你们那个话题就是为什么华社和洋人有不同？我呢其实不喜欢用主流的，因为主流是怎么说呢？反正我就很不喜欢这个。可以。为什么我们不能说我们华人是我们的主流嘛？洋人有他们的主流。如果我这样硬掰也行了嘛？可以啊。然后为什么不一样？我们华人因为是大部分是移民，而且大部分我认为80%都在这里就。就是老老实实的，然后安安分分的为明天打拼。然后我们的理念是不同的。然后呢，我们从我们的原基地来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哦，有什么东西我们不喜欢的，看不过眼的，来到这里，哎，怎么好像这又好像走回头路了？所以我们发出的声音比较多。再说嘛，有人说为什么电台好像变成蓝色的呢？但是因为说实在的，商业电台还有打电话的 call in， 我们大部分都是上班上课，而且我知道有人就是这里上了大学拿工签想移民这里，所以不是怎么说呢？为什么有70%的华人就对于目前的政府不满意呢？因为如果现在我们打电话就反对声音为什么这么强呢？是吧？但是因为如果怎么说呢，为什么支持的声音这么小的呢？这个百分比已经很明显的分出来了。好，了解您的意思了。好，谢谢啊。好，谢谢。现在其实我们的听众是很踊跃的，关于这个话题啊，这个其实呢，我没有问大家为什么，我刚才有问吗？啊，我可能有问吧。我们来听听，这位朋友啊，这个尾号1864的，就这位点一个梦回唐朝的这位朋友啊，我刚才一直在试图放您所想听的梦回唐朝，但是每次都被听众电话打断，那我们只能先听电话。您也发来了短信，他说和主流意见不一致啊，主流意见是100%都同意吗？不是吧，所以只是和部分人的意见不一致，而且是在单一的议题上，还有很多议题华人的看法和主流的意见是一致的啊。在后面这一半呢，我觉得是我可以认可的，因为很多每个议题大家的都是一个单个拿出来讨论，但是关于这个前面您一半部分呢，主流意见当然不可能是100%同意，但是我们要看一个比例啊，在这个主流里面呢，差不多30%是反对的，但在华人里面有80%是反对，我觉得这应该可以说明一些问题。然后这位朋友还发了一段，他说那个把希特勒排犹简单的归为有钱和不容易当地社会，如果是德国人这么说就是推脱。
如果是其他人这么说，那还要先了解犹太人在欧洲的历史。从宗教的角度，基督教对犹太人的迫害是正常的，毕竟上帝和旧约都是从犹太人那里偷来的，而旧约本来就是犹太人自己的历史和对历史的认知。这方面我们应该也有所了解，确实有这方面的原因。整个欧洲社会排犹是有很长的历史，但是到了这个希特勒时期，宗教原因是不是主要的排犹原因呢？这个可能就是一个历史话题了啊。这个留给对历史比较懂的这个朋友去再了解。尾号5888的这位朋友在先发了一条微信说，他对政府很失望，老是没有作为，为什么没有问责机制呢？还老是抓住上一届的事情来做文章，有事情就是上一届没做好，这样的政府拿很高的薪资。下面就是粗话啊，这我不念。人民该起来，或者组织一个党派，或者组织来监督政府，而不是在野党，因为他们只会交换利益啊。问责机制当然是有的，就是大选啊。这个新西兰的大选3年一次，时间不是很长，有些国家是5年啊，可能更难忍啊。一年之后呢，大家就可以拿起您的选票来做出这个问责机制的这个一个事情。那如果说明年问责了之后发现还是这个党啊，没有达到您的期许，那可能就是您的看法和大多数人不一致啊，那就没有办法了。然后呢，就说应该起来组织一个党派或组织来监督政府。在新西兰组织怎么说呢，党派和社团组织是没有问题的，谁都可以组织啊。当然你要就是说达到能够有效的监督政府的这个作用呢，这个恐怕需要一些力量啊。这个而且呢，任何人都可以组织党派，组织完了之后要成为在野党也不是很容易，而且到了那个程度其实你就是在野党了啊。这个新西兰有很多党派，大麻合法化我记得也有一个政党，我印象中有个大麻合法化政党啊，各种各样奇奇怪怪的党派都有，所以您完全可以组织一个党派。然后呢，这位朋友同样还说还有公投，就是全民所有起码有一个标准，多少人才加能反之就不行。是应该是有这个标准的，就是说投票率应该要到多少才有办法。是公投法是在那里的，我相信所有的公投都按照公投法来处理的啊。看看现在的政客嘴脸可悲啊，这个是您的观点啊，我给您重念出来了。然后尾号0999的朋友说，对刚才点唐朝乐的那位朋友说，不一致就是不一致，干嘛不承认呢？移民族群和本地人有不同的文化背景，有不同的价值观，对这种事情认知不一样是很正常的啊。我这个就是我刚才讲的，就是在至少在大麻和保护环境这两件事情就是不一致的啊。那现在呢又是这个社会的一个焦点问题。当然说您说在其他一些事情上可能一致，比如说打击犯罪啊，可能这个各个族群的意见都比较统一，或者说反对家暴啊，我想没有一个族群会说我支持家暴，这个恐怕价值观再不同也不太可能这样啊。这边还有一个3663啊，这是他还是在说刚才那首歌，这个过了很久还是给大家说一下说是给大家描述一下四川话唱的非常魂不吝的感觉、空城计是吧，空城计，然后看到了当年蜀相的风光。因为我们有电话，我们先来听一下。喂，你好。你好。Hello， 叶涛老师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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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是刚刚对那个他有个人发言说那个当时希特勒在屠杀犹太人是因为宗教的原因，其实我对这个方，因为我之前有花很长一段时间去研究过这段时间的历史。您有历史研究，您说说看。他讲错了，他跟宗教是没有半点关系。是，因为我们首先看一下，希特勒他所建立的纳粹党全称叫德国工人党，他通过在最早的慕尼黑啤酒馆场建的是开始，但是没有成功。第一次、第二次的时候，他宣传的理念就是，因为那在当时德国在凡尔赛条约的压制下，其实那时候德国的前景是非常暗淡的。你可以通过希特勒不断的演说，他讲的内容可以发现，他就给当时那些人一种希望。给那些德国当时那些工人的希望。所以使得那些人的民心给起来了。然后希特勒当权的时候，第一件事情他就是减税。其实，哎，叶涛老师，您说您说，我一直在听。他那时候在，我其实我记得没错，他就一开始去减税。像富人资本家大幅度的加税。首先我们要注意到一个问题，在当时欧洲的经济是在犹太人手中的。
就是像他们开刀了，基本上就是对。然后在当时，然后后来那个可以，如果大家有熟悉那段时间历史的话，在有其中有一个家族，其实有人说很神秘，叫罗斯柴尔德家族。他通过他五个儿子在当时控制了整个欧洲的经济。而罗斯柴尔德家族他最大的失败就是在对美国的那个判断失败，撤资了，在二战前一段时间撤资了。然后把很多重要的资产都放在欧洲。而当时德国其实很多那个资产，包括一些资本家，都是在那些人的手上。而其实希特勒在不断的减税的情况下，不断的向那个富人加税，然后给百姓、给工人派放福利的情况下，钱从哪里来？没有钱了。所以他就从那些犹太人身上来给所来所以说来那个。简单来说，您的观点就是认为这个主要不是宗教原因，而是有一些社会和经济上的原因导致的。其实你可以看他们上来上，包括当时纳粹德国的那个帝国元帅格林就讲过一句话：我说谁是犹太人，就是犹太人。他一开始的时候对犹太人加税可不是变本加厉加税的10%、20%到50%，到后来甚至他就全部没收他们的资产。其实是一些经济上的历史记录的。好，谢谢您啊，这位对历史有兴趣的朋友啊，感谢。就是其实我对本人对于这个欧洲历史也略有研究。就是这么说吧，就是欧洲长时间的这个排犹是很长时间是宗教原因。但是你要说希特勒排犹这个完全是因为宗教的关系，是因为这个西方社会对犹太人的反感。你说这个单纯的原因肯定是不是的啊，这个非常非常复杂的这个因素在背后啊。包括刚才这位朋友提到的是一方面，其实当然这个希特勒这个例子是有一些极端的。这个现在我们刚才在节目中也谈到，现在这文明社会发展到今天，说一种对一个种族进行这样这制度性的排挤，制度性的排挤甚至屠杀驱赶的行为呢，在现代社会可以看到的可能性很小，那当然并不是没有，还是有的啊，这个还是在某些国家还是有的，但是在一些像欧洲或者说在新西兰这样的国家，你不可能就这种事情的。但是呢，就是说刚才一些很多朋友也说谈到了这个观点，就是确实呢，我们这个华社的一些想法和这个主流想法在一些某些问题上会不一样。很多朋友也谈到了一些原因，比如说文化不同，价值观不同啊，或者说有一位朋友讲到我们华人都是勤勤恳恳的，都是希望怎么说，我们特别崇尚一种勤劳致富的这么一种生活态度，有没有？对，就是说只要你努力，你就可以有一些收获，努力有回报。然后怎么说呢，就是多劳者多得。对啊，就是不要奖励那些要奖励那些勤劳的人，不要奖励那些懒惰的人，这个都是我们这个华社的一些比较典型的价值观，包括打击犯罪啊，或者说就是相对来说呢，就是怎么说呢，可能在某些问题的看法相对来说比较现实，或者说呢保有传统价值观更多一些，就比较朴实一些，比较对传统价值观，我可以说比较保守嘛。因为这个比如说你像绿党这个大麻这件事情上，我们可以看到虽然这样类比好像有听上去有点不舒服，但是确实是我们这个对于这个事情的态度和年龄层次比较高的比较相符。那当然年龄稍微相对来说不能够100%，如果100%肯定有人骂，但是相对来说年纪大的人对这些问题的看法会比较传统一些，对不对？会比较传统一些，可能在50年前在新西兰做一个民调，60年前这也是差不多，对，就是这样的。那是不是就是在这方面呢？我们的看法跟他们不一样。当然，承认不一样并没有什么了不起啊，这个也不是说他们就牛，我们就不牛啊。他们说的全部都是对，我们一定要听他们的，这不一定。但是呢，我们现在有一个放在面前的一个问题，就是既然不一样，我们应该怎么办？当然，一个办法就是跟他们学。我觉得刚刚有一位观众朋友讲就挺好的，就是他说虽然说不一样，对，但是会入境随俗。如果说你一直都保有非常不同或者非常相抵触的观点，那是不是你在这边生活，你既然选择了这边生活，那会痛苦一些，会不会痛苦一些？那面对这种情况我们怎么办？当然有一个办法，就是说我们把我们的观点变成主流。但这需要时间吧，目前来看还稍微有点不太可能啊，毕竟这个华人还是占这占少数，而且各个重要的比如说政府啊媒体啊各个重要的部门的都没有说我们的话语权能够掌握到这么大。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怎么办？如果说假设啊，我们假设明年大选仍然是工党
执政啊，我们都知道，听我们就听众的意思也听出来了，就是反正工党、绿党这样的左翼政府和我们华人之间的观点差距比较大。嗯，那假设他们又来一次啊，简单来讲呢，在新西兰很少有一个政党只能够执政一次的，对啊，大部分都是至少两任。那再加上我们的总理杰森·阿登现在的民调支持率相当的高，目前除非出什么大的幺蛾子啊，除非出什么大的幺蛾子，那如果假设他明年继续执政的话，可能对于很多朋友来讲，哇，又是三年。那要怎么办啊？这个我想听听大家的想法，这个怎么办呢？嗯，是随遇而安呢，还是改变自己呢？还是说干脆就是移民是为了什么？不是为了大家让大家的日子过得更加舒服，让自己的心情更加好嘛？那如果说这样，我想大家心情越来越差，天天在那里，很就是有一些脾气或者有些暴躁的嘛啊，那会不会就有点得不偿失了呢？我们要先听广告，我们一会儿我一定放这个梦回堂，怎么也得把这个放出来。好，奥克兰福克斯楚。喝酒，杯咖啡泡入喧嚣的庭院，立足在日坛膜拜故人月亮，开元盛世令人神往。风吹不散战魂花，染不透乡愁雪，应付秋山和月，远不了故
太棒了，有没有？觉得这首歌听起来真的是好好什么，很想说很爽。你像这个唐朝乐队唯一的问题在哪里？哪里？就是出道即巅峰。Oh, 他们在91年的时候就推出了这首《梦回唐朝》，就一炮而红。在这之后呢，这个乐队做的所有的事情就是追赶当年的水平，嗯、再也没有追上过。不过我觉得完全已经够了啊！这一个、嗯、这首歌，当今天听起来还是怎么说呢？就觉得好像这样的歌曲，好像就是像天上掉下来一样、嗯、啊！就是你无法想象这个歌曲是怎么创作出来的，很有点像那个 Bohemian Rhapsody。对呀、啊、对呀、啊，就有点像 Queen， 有点 Queen 的味道，对不 对, 对？尤其最后那个，对那种感觉。你要知道，这是1990年代初期的中国摇滚乐就已经到了这样的成就。嗯、我们再来看一下2019年的中国摇滚乐。还有吗？还有吗，可能就变得像我们刚刚听的《空城计》的这种风格、啊、那个是 rap 说唱的，这可能有一些不一样啊。这个所以刚才是没有什么事能够阻止我把这首歌给听完。OK， 听完了我们来继续说话题。尾号0025的朋友那个发短信来说、嗯、入乡随俗，好的就应该随，明明知道是不好的也随吗？这里的洋人生活就是钱先花了再算，男女夫妻之间各有各的精彩，能随吗？啊，这个是这位尾号0025的这位朋友的观点。这个当然是不一定要随、嗯、啊，这个但是呢，我们也要做好、如果说很多重要的像这种事情不需要随了，对。但是如果说重大的议题，如果说非常坚持自己的看法和主流有差距的话呢，也不一定不好啊。这个完全可以过自己的生活，按照自己的节奏想怎样怎样。但是呢，会不会有一些？就看不下去呢，就是因为我觉得每个人的生活方式、嗯、像是可能刚刚这位朋友听到、嗯、每个家庭每个人的生活方式都还是会有不同，不可能说每个人都一样。但是如果到了一些重大议题或者是政治上面，就是一些政策社会上的一些议题的话、嗯、我会觉得是不是真的就随遇而安呢？嗯，就是接受吗？或者说在这种大环境当中找到一个自己可以接受的方式、嗯、或者一种方法、嗯嗯嗯、一种生活方式、嗯、一种生活态度。 嗯, 嗯，那恐怕其实大部分人也是这样的啊。可能很多朋友在这个抱怨，或者说在打电话，或者通过网络啊、嗯、或者各种平台在说一些话，但是其实绝大部分人还不就是这样生活下去。因为我一直有一种感觉，我不知道这样这么正确，但是我一直觉得新西兰的两个所谓的大党，国家党跟工党、嗯、他们虽然在一些政策上会有一些不同的观点、嗯、但是我觉得到最后都是一个比较靠中间的，就是大家都是中间政党。对，就是例如说在国家党执政的时候、嗯、跟工党执政的时候，你的生活不会有太大的一个影响。真的是这样吗？可是 我知道、这个、这是我自己的感觉、有不少朋友在那个、去上次大选结束之后就显示了一些困惑不解和忧虑，甚至这些忧虑很严重哦、嗯、很多朋友都说会不会可能是要、重新思考一下自己这个移民这个新西兰这个决定是不是正确到这种严重程度。小乐没有体会到吗？ 那他们回国了吗？我不知道，可能这个我也不知道，但是可能有些会哦。你知道其实在网络上那个让劝别人回国还挺有一种多的嘛，你知道、就是可能说啊，你这个想法不一样，那你回国吧。但是也没有说要到回国这么严重了。但是说我就是、嗯、其实我在想，就是首先我们如果承认确实我们在很多想法上跟主流不一样的话，我们应该怎么办？如果说我们找不到解决办法，如果他既不能随遇而安，嗯，也不能继续抗争，就像一位朋友讲的，就是就成立一个政党啊之类，觉得这又太难的话，嗯，怎么办呢？我们该怎么办？难道是不是只有或者说去澳洲会不会好一点？有些人觉得说新西兰的经济在也许是在一些执政党的影响之下变得可能不适合、嗯、可是澳洲也会有左翼政党执政的时候啊。那可是有些人觉得澳洲整体大这个大环境来说就是一个比较适合可能工作啊、嗯、或者说适合生活的地方、嗯、如果说以他们经济体来说的话 嗯，例如说像有一些人可能在新西兰工作一段时间就觉得、嗯、那我去澳洲看看，嗯，其实不少人会有。对啊，对对，毕竟因为其实澳洲跟新西兰的大环境还是比较像的，所以你不太会有这个适应的问题、嗯、但是他们的经济和也许他们市场也比较大，嗯，可是你知道吗？我也经常去澳洲华人论坛过。嗯，然后呢？他们一样抱怨连连吗？这其实没差的。到了哪里都是。包括很多朋友说我要去北美，我要去加拿大。嗯啊，我告诉朋友大家，加拿大大家还是算了。加拿大的华人朋友对政府的抱怨可不比我们少。
因为加拿大现在这个也是左翼执政嘛，这个包括在移民和难民问题上，可能加拿大的态度比有这个工党新西兰工党政府更加的不一样一些啊，所以我知道很多加拿大的华人朋友是非常的愤怒的啊，包括加拿大大麻近十月份可定已经早就合法了，你从一个马上要合法化的国家投入一个已经合法化的国家，是是越走越偏了，你图什么呢？然后还是我和零零二五这位朋友，他我在这里最喜欢做的入乡随俗是开车会礼让人，啊，这个真的是啊，这个这是一方面啊，当然。这大家都能够接受，因为大家都知道这是好事情。小乐有没有注意到，其实我个人是有这种感觉了，就是反正我坐飞机一回到这里，我拿好车，那一瞬间我就不一样了。你会觉得我会检讨这是我的问题，我会觉得我开车的态度跟在国内开车态度，所以也许在国内开车是比较凶猛的，很凶猛的，回到这边就觉得说啊，可以放下脚步，还是比很多人凶猛了，还是凶猛，但是可能真的是会凶猛中的这个瓶颈，对，但是会不会可能好一些？我是觉得，那如果说真的是怎么说呢？如果说真的是觉得自己的想法和你当然可以不 care， 可是你真的可以不 care 吗？如果真的不 care 的话。为什么会要那么多不满呢？那么多情绪呢？我来看看，还是零零二五这位朋友说，入乡随俗啊，来到新西兰有满的地方就应该提出来，是不满的地方，对不对？是，这也是对的，有不满的地方就提出来，这确实也是入乡随俗的一部分，是，对不对？在这个国家，如果说你有不满的话，你就要把意见表达出来，这个我还挺同意的，这也是你作为一个国民的义务跟权利，对，这也是我们作为一个公民的义务和权利，这个但是我就是想探讨的就是会不会回国更好一些呢，对于有一些朋友来说你觉得会吗？如果让你觉得因为现在在这边生活好像不如你的预期，那我就问问小乐你好了，你觉得你符合你的预期吗？或者说现在的新西兰的生活就目前好了，就不要说其他时候，就现在exactly this time， 我觉得是符合我的预期的。你所以说，因为我觉得在来的时候，我就已经已经想好说新西兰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然后也许我比较可能刚刚好，新西兰就是刚好是符合我原本想象的样子。但是我相信，我也听过很多朋友是说，他们来了之后发现，新西兰跟他们想的一点都不一样。是新西兰这些年变得不一样呢，还是说原本它就是原本就是不一样？然后尾号0121的这位朋友说，急着去加拿大图什么？图能早一点抽上合法大麻。是，对，你一去可能下飞机就可以抽了。然后你知道在那个讨论资本利得税，你刚才说那个国家党和工党左翼右翼政党在很多问题上都一致，但资本利得税这个事情是不一样的。是这个事情是确实是不一样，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分野。但是我在这里说，以前我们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就有很多朋友说啊，这个不行了，这个工党如果资本利得税要出台的话，我们要去澳洲。然后我就提醒大家一句，澳洲可是有资本利得税，所以说你是为了害怕资本利得税去一个一定的。如果你只是为了害怕资本利得税去澳洲，那你可能要失望了。这个就是说明呢，你还知道吗？其实有一个现象，很多人都会抱怨自己所在的环境。以前我们在上大学的时候，最大的以前同学聚会最大就是抱怨自己的学校，尤其是在上学的时候，毕了业的时候都会记得当年学校的好。对。学生永远是想要就是就觉得自己的学校，例如说大学生永远是觉得好像高中生比较好，或者说会觉得说上了班可能进社会会比较好，等你真正入了社会，你觉得哇，大学的时候有多好。会不会是可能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一种人性，一种人性啊，就是说可能我们新西兰这个国家有很多好的地方，你习惯了，你在你这里待的时间太长了，比如说刚才这位朋友说的开车礼让啊，或者说你有问题你有诉求可以去投诉，有人会理你，或者说空气好水质好，或者说我们的政府官员基本不腐败，要有的话呢也就是看看黄色小电影啊，这种东西可能你已经习惯，你就看惯不惯了啊，或者说呢这些东西已经不满足你了，然后大家就在想这些得不到的东西和这些国家的价值观有冲突的地方，可能就是您觉得就是那个好，但是这个当然是没问题的，可是这些东西是你在新西兰真的得不到的。那句话叫什么，就是你看着吃着自己碗里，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对对对，我觉得人不管在什么时候，好像很常都是这个样子。是尾号0999的这位朋友说，这个国家最可爱的地方就是所有族裔都能和睦相处，不同观点的人也能做到和而不同。是的，这也是我们新西兰的一个好的地方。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华人社区对于某一个族裔的，尤其是在这个
我就不具体说哪一个族裔啊，其实在这个孔宪发生之后好像不太能和，就是很难接受啊，这个是不是也和我们这个主流的所谓和谐社会的价值观所冲突的？当然我再强调，就是所有人都是可以有自己不同看法，我所关心的就是当你的想法和这个主流价值观相距这么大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你来错地方了？你要问我的话，我是肯定不会，因为我就是我是个很懒的人。那你所以你是觉得说你就懒得去 care 吗？还是说没有？我就觉得挺好的，我基本上也不希望，就可能个人能力也不够，然后呢就觉得也不是特别愿意，因为996这种生活就可能不适合你啊，不可能适应我，所以我觉得我还是能够接受，但是我就是会有点担心，其他有些朋友说啊，这么难过，会不会换个环境会好很多啊？这个还是0025这位朋友说，来了新西兰久了，就人就变懒了，想回去不行啊，回去会辛苦很多。哇，咔咔咔咔，您还是看到新西兰好的地方。我真的觉得像，因为我其实之前一直有在想说，也许我可能过一两年我就要离开新西兰，我就想要去其他地方。但是有时候你会突然发现，当你真的有这个想法说，我很快就要离开这个国家，这个我已经生活了一阵子的一个土地的时候。你会开始看到还有想到它很多很好的地方，很多好的地方就冒出来了， 对， 对不对？尾号这个是0121的朋友说，新西兰就是按规矩办事儿，虽然规矩不一定完全合理，但是规矩在那儿照着办就好了。这个我也挺同意的啊，就是哪怕您同不同意，它就是这么规矩。天王老子来了都是这么长时间。那我觉得我们改天也可以聊聊新西兰人按规矩办事这件事情，因为我听过太多，就是说就是因为这边很多事情真的说是按规矩办事，所以你有时候会变成觉得他们不懂变通。对对对对，已经到了一个不懂变通的境界了，已经到了 stubborn 的地步。 对， 对，到了顽固不可理喻的地步。这个是太多可以吐槽的了。但是会不会说真的到了您要觉得啊，这个我觉得怎么说，有句话叫嘴炮一时爽啊，这个是不是粗话？不是吧，就反正一时爽，然后真的做起来的时候，你会冷静下来思考一下，原来这个国家还是有那么多可爱的地方。对，还是说有些朋友觉得就是您说啥都没用，我正在打包呢，我明天就买机票，这个不论去哪，我就是要离开这个大麻药合法的国家，去另外一个大麻药合法的国家。我们见到广告，稍后再来。PGF 保温隔音棉。好的，一首来自张学友的《别问》，我记得是刚才有一位朋友说你别再问我啦，别问了，反正他这个也没招了啊。这个《别问》啊，来自张学友，不过人家好像是跟情人说的，不是吗？是跟爱人说的，有没有？尾号1169的这位朋友发来短信说，说个鸡毛蒜皮的现象啊，说中国老人超级能变通啊。这个老年卡乘公交车九点以后免费，他们就上车等了九点再刷，其他族裔的老人老老实实买票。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一个普遍现象，或者说是您看到的啊。当然是这种当然是不是好事啊，这个如果说是有规矩是这样，九点以后免票呢，我们跟家里的老人说一下，就尽量不要在九点之前坐公车，因为会妨碍一些上下班的这个人士啊，这个比较麻烦。那如果说是真的九点以后规矩是可以免票呢，当然是没有问题的啊，这个可以多等一下。虽然这个现象并不见得这只有中国老人才有，但是怎么着有则改之，无则加勉， 对， 对吧？好，然后那个他是0025这位朋友，就是说他说基督城事情是白人干的，所以有部分华人不接受回教也可以理解，但起码我们不会用教暴力解决问题。这个逻辑我不是很懂啊，这个白人干的不接受回教也可以理解，这个不是很懂。当然我们华人不会用暴力解决问题啊，这个确实是我们华人的比较好的，就其实华人不会这样去追崇尚那样的暴力啊，这个是我们这个文化中的一个特点啊。我们可能就是说的比较多。
我们就只会就是不是 纸上谈兵吗？这个是好、啊、这个没有什么事情都需要用暴力来解决、嗯、对不 对最好是什么事情都不要用当文明人都不要用暴力来解决、嗯、能够用那个嘴用口头来解决用辩论来解决是最好的对实在不行就用脚来解决就用脚来投票反正不要用、用脚来投票就我的意思不是用脚踢人家我好羞我想说你不要用手所以用脚是吗你可以用脚投票啊、对对啊对你可以去另一个有大麻的国家来解决这个问题吗对或者说你至少可以找到有一些新鲜热辣的跟以前不一样的东西来抱怨吗不行吗那这样我是这样说是不是不太好我不知道啊这个是一首来自张学友的什么来着别问好那怎么着今天还有一点点的时间我们小乐你这个话题还有什么想探讨的呢其实也没有我觉得你刚才一直说我们能怎么办呢我们该怎么办呢、嗯、我想了很久我觉得也许是我吧是不是我的个性、嗯、我觉得我们也不能怎么办、嗯、就是我就只你就只能试着去适应这个环境、嗯、要不如果你真的不能接受那你只好搬离这个地方、嗯、因为很多事情你说例如说是政府的政策也好或者说是反正各种一些可能风俗民情也好并不是你一个人或者说我们一个小族群可以去真正去改变的、嗯、那所以我们只能学习着或者说尝试着去习惯它或者说、嗯找到一种你可以就是我刚刚说的可以你可以接受的方式其实我觉得小乐你其实有经验可以跟我们大家分享我们都知道小乐是来自台湾的、嗯、对不对、嗯、那台湾呢我们抛开一些敏感问题不说台湾呢、嗯、有一个典型的就是蓝绿对决这个事情对吧、哦、台湾的这个民众的最被蓝绿撕裂的还挺厉害的这个我们现在也不问小乐是蓝是绿啊这个是他的个人的、嗯隐私啊，这个，但是你会会每个台湾人的隐私、会不会也有面对这种时候，就是真的是强烈不同意对方辩友的，或者说对方党派的观点，然后却又不得不接受？会，我觉得台湾那个时候应该怎么办呢？台湾人一直处在这种方，只能抱怨喽、嗯。然后呢？只能抱怨呀，然后就接受，然后就接受呀，不然能怎么办？嗯，是不是？嗯、所以我刚刚才会说，我觉得好像在新西兰，会不会因为我是因为有经历过说在台湾，就是只要蓝绿两党不同的政党在执政的时候，其实你会发现民生上是有确实有很大的不一样，对、嗯。但是我觉得在新西兰是两党是比较靠中间一些的，还好了。其实你知道，在那个去年。嗯不是去年了前年2017年大选的时候呢就很多朋友在选举结果出来的时候就觉得这个国家的经济要崩溃了、嗯、然后就可能不行了嗯但是你说我们到了今天已经一年半的时间了你说我们的生活因为这件事情是啊所以刚刚就问重大根本性的改变吗恐怕对某些行业的人来说是的、嗯、也许是对、嗯、就可能就是和这个事情非常有关联的但是我想绝大部分人不会是跟这个事情有这么强烈的关联油价其实更多的是跟着这个所谓国际油价的这个涨幅在动但是如果你说地区燃油税的话、嗯、地区燃油税是奥克兰市政府的、啊、我想很多朋友没有分清楚这件事情 一直觉得说地区燃油税是工党的作为、嗯、是吗当然你要说那个林布朗、嗯、啊，不是林布朗对不起 Phil Goff、啊、我们已经到这个现在2019年了对 Phil Goff 他本身是工党的、嗯背景、啊、然后他是工党支持的左翼的一个市长这个是对的但是你还是不能把这两个人是扯在一起地方政府跟中央政府是分开的中央政府是分开的那好那个新西兰还有很多地方新西兰不只是奥克兰一个地方那其他地方的民众会觉得这个换了一个党就这么不一样吗我觉得可能大部分人不会这么想0025这位朋友说什么能怎么办发出声音啊对发出声音是没问题的这也是我们一直在鼓励大家尤其是要在大选在选举的时候发出声音要去投票要把政治观点表达出来这个是对的但是如果说在选举每三年一次嘛对不对就在这个过程中怎么办只能等咯对是啊或者说就是如果说你愿意去做一些改变你说你要去做一个党也好、嗯、你要去跟政府投一些你要去做一个发起一个联署那也好那如果你有这样子能力的力量还有这个意愿那当然是很好的但有些朋友说难道我连抱怨不能抱怨吗我就想骂可以啊我就想说 完全可以全所以你刚刚说我们能怎么抱怨啊、就只能抱怨 对啊但是呢就是尽量的在抱怨的同时呢让自己的心情放松一点是就觉得生活就是这样了也不会有太大差别日子还是要过、啊、日子还是要过、嗯、抱怨归抱怨
还是要开开心心的在这个国家生活下去。就我个人的经验而言，新西兰还是一个总体来说是一个非常美好，还是我们两个太佛系了会不会？我觉得可能这个东西跟性格有一定的关系。对，但我总觉得这个国家总体来讲我还是满意的，我觉得还是很好的。没有一个国家是没有问题的，你向往的国家现在可能也在焦头烂额，你只是身在局外，您还不是很了解，对不对？如果您去那儿了，搞不好抱怨比这儿还多啊！这个哪有这样一个真正意义上完美的地方可待呢？所以说抱怨归抱怨，希望大家呢能够还是有一个相对来说不要那么暴烈的心情啊，就是平和一些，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生活方式，是没有那么差。就算我们今天大麻要合法了，然后每年就要给牛放屁征很多税，这个国家真的会崩溃吗？我觉得这个，我觉得不会了。总会找到一个自己的出路，就是，对啊。对，我觉得可能不，但是有些朋友可能希腊那些国家不是崩溃了吗？这个是有一些其他的原因的啊，这些元素呢，在新西兰暂时还是不会出现的，所以说何必呢？我们还不如就放下心来，慢慢的享受在这里的生活。每天下午4点到6点，记得听我们节目，没事开个电视，开个电台，听听我们节目，点首歌，吐吐槽，不是挺好的吗？对不对？所以明天下午呢，我们还是在同一时间给大家同样的机会。明天下午再见，明天见，拜拜。拜拜。